先说开场白吧，就是今天我们 NABA 北美区块链协会很荣幸的邀请到，同盾科技 CEO 和创始人，蒋涛先生来接受我们的采访。那我先简单做一下蒋涛先生个人简历的介绍。蒋涛是同盾科技的 CEO，04年获得了复旦大学的计算机。软件和理论硕士学位，硕士毕业后加入了 IBM 全球化研究院，成为首席工程师，然后09年加入阿里巴巴，在阿里巴巴期间一直从事反欺诈和风险控制领域的研究和产品开发，是阿里众多基础反欺诈产品的缔造者。那13年离开阿里，创立了杭州同盾科技。此外，蒋涛受邀在多个国际性大会上做相关领域的演讲，并拥有4项技术发明专利，主导或参与编写领域著作10余本，并一直不断地在该领域钻研和布道。好的，好的，大家好，我叫蒋涛，然后我是同盾科技的创始人，兼 CEO。同盾科技呢是，13年10月份。创立的，然后我在做同盾科技之前呢，我在阿里一直负责安全和风控的事情，然后13年10月份创立了同盾科技这家公司，那主要定位呢是帮助中国的这些金融机构和电子商务的网站去解决他们之上的存在的欺诈和信用风险的问题。在中国呢，其实现在面临最大的问题就是欺诈的成本特别的低，也就是说很多的今天在同盾的这个平台上，我们监控超过50万个欺诈的团伙，他们呢在利用各种网站，包括利用各种金融机构的一些漏洞去从事各种类型的这种欺诈活动去牟利。同时呢，他们的因为他们的成本非常的低，他们做了很多欺诈的活动，欺诈的事情呢其实没有办法被追踪，没有办法被去记录这样子的话呢，他们可以在这家机构做完了之后呢，再到另外一家机构改头换面，变化一个身份，他们就可以到另外一家机构去做。所以在中国呢，现在非常多的电子商务的网站和金融机构呢，就遭受了这种类型的这种问题，非常的多。同盾呢，其实我们期望呢，能够把这所有的这些机构呢，能连接在一起。坦率的说，这些机构呢，本身有的还是有竞争关系的，就是有些金融机构其实还是有竞争关系的，但是他们在共同抵御欺诈和信用风险这块呢，他们是愿意去做联合的。因为同盾做的事情呢，其实帮助我们的企业客户解决两种类型的问题。一种类型的问题就是我们通过自动化的技术，机器学习，包括自动化的这种策略的这种运行，可以大大的提高这些机构的自动的审批率。就是以往的话，他们可能100%或者是70%、80%都是人工去做一些校验，评判风险，但是通过用了同盾的这个产品和技术之后呢，可能他们自动化的比率可以到70%到80%，人工的比率可以到20%到30%，这样子的话呢，就大大降低了它的那个审批的成本，或者是提升了它审批的效率，这是一块。第二块呢，因为同盾呢现在联合了差不多在中国联合了将近5000家的这个机构，这5000家机构呢都把他们之上的用户的行为的数据呢放到同盾的这个数据中心，所以同盾呢可以利用这些数据呢做全局性的一些发现和交叉的验证。大家都知道了，做大数据这个东西，现在大数据这个是非常火，但其实呢数据这个东西呢，它必须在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更大的一个范围内，它才能够发挥价值。也就是说，所以我们说的这些数据的，比如说可预测性啊，这种其实都是要在一个更大的数据集合里面，它才能够产生很好的价值的。那么任何一家自己的金融机构，它招募很强的这种技术人员买非常贵的这个软件和系统，但是它的数据集合如果不够的话呢，数据量不够的话呢，它是没有办法去发现和预测一些潜在的一些风险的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比如说我在同盾呢，其实我有一家客户，他在这家金融机构的发生了一个欺诈风险，对吧？那被同盾打了标之后，他到另外一家金融机构，他可能变换了一个手机号或者变换了一个身份证，但是呢通过同盾的全局的关联技术和网络发现技术，我们能找到这个人我们可以及时的给另外这家机构呢做一个风险的提醒。也就是说，在这风险还没有发生之前，还没有发生的时候，或者是在风险发生之前，我们就给这个机构做提醒。这样子的话呢，通过这样类型的这种
数据分析技术呢，我们可以大大的帮助这些机构降低因为欺诈和信用风险导致的坏账损失。啊，其实我们给企业带来的就是这两种类型的价值。啊，今天呢，同盾我们在国内已经成为这个领域的先头兵吧，就是做的算是比较好的。现在我们在中国有320名员工，我们的技术和数据分析人员现在超过200人，都是在这个风险分析这个领域都是属于非常顶级的一些专家。我们从中国大陆包括硅谷这边呢，我们都有一些不错的一些同事和专家呢到我们公司去。那么目前呢我们服务超过5000家的客户，那金融机构大概是在2000多家，另外呢包括电商和社区网站包括 OTO 大概还有2000家左右，基本上现在是这样一个情况。我就简单问您几个问题。首先就是听说您2013年的时候，就是2013年10月离开阿里巴巴去创立这个华美的同盾科技。可是那个时候阿里巴巴其实是可以算是如日中天，对对对，它准备上市啊，对对对，去搞财报啊。就是问题是为什么你选择在那个契机没有去留在阿里巴巴？这个问题呢，其实我们在因为我在阿里一直是从事安全和风控的事情。2013年的9月份呢，其实，我当时自己感觉呢，因为在阿里做了很多年嘛，那阿里呢其实是个非常好的一个公司，或者是一个非常，就是可以说是个伟大的公司吧。那它对于，公司内部的这些员工，不管是从薪水待遇来说，包括从职业发展的培养来说呢，都是非常的好的。那么如果是继续选择在阿里呢，那我可以。因为当时我是风控团队的负责人，我是总监级别，所以我继续在阿里呢，其实能够获得很好的这个待遇啊、工资啊，包括未来的预期的股票的收入，其实都是非常不错的。但是呢，对于我来讲呢，因为工作也从2004年到2013年也接近10年了，硕士毕业到现在差不多接近10年了，还是希望能做一些不一样的一些事情，因为毕竟过去工作这么多年也有一些积累，就是也不是纯粹考虑，就是说从钱的角度或者是从收入的角度去考虑问题，还是希望更多的能够去做一些比较有意思的事情。同盾呢，就是说我们目标想做的这个事情呢，我们觉得在国内是非常有价值的一个事情。第一呢，它就真的能帮助企业带来价值，这个就是刚刚说到的2点。第二个呢，其实它也是一个有社会价值的东西，就是我们结成的这个叫智能诚信网络。今天就在我们所有的这5000家客户里面，任何一家客户你只要从事了欺诈类型的活动，一旦被同盾记录下来，他到另外一家机构从事很多事情他都会受限，或者是说都会碰到很大的阻碍啊。就是这个诚信网络呢，是可以帮助那些诚信的那些人呢做事情会越来越方便，从事欺诈或者是从事不良活动的人呢，他做事就会越来越麻烦，或者是做事就越来越困难，这个就是我们的初衷啊。所以当时决定出来的时候，其实也有犹豫了。我也问了包括家里人啊，包括我的一些朋友啊，包括我以前的一些老师啊，我也问了他们，他们呢都还是比较赞成我们出来去创业。特别是我家里人，其实对我很支持，因为我太太就是说那个跟着我10年了，都一直没有工作，家里其实收入就我一个人嘛。所以她对我很支持，就是说呢，决定出来做，所以就决定出来了。出来了那个。其实当时出来了以后呢，其实一开始压力还是很大的，压力还是很大的，因为公司没有任何的收入，因为创业嘛，一开始没有任何收入，特别是说招人也非常的困难，招人非常的困难，因为一开始我们就3-4位同事，可能就一张桌子，当时就一间房子大概就一张桌子，3-4个同事坐在那儿，都是把工资降得很低，从阿里出来跟着我一起干的，工资都降得非常低，所以当时呢招人压力是很有的，因为公司小，没有名气，对吧？很难招人，我基本上早期的这些同事都是我一个一个打电话招聘过来的，就是我一个打电话说你到我们公司来面试，然后面试完了以后跟他们聊完了以后他们加入，所以基本上公司前30号的员工都是我一个一个打电话面试进来的，可能为了招30个人可能面了300个人都有可能对，所以这个是就是做同盾这个公司呢，我觉得当然经过这3年，我觉得成就感还是蛮大的，就是至少把我们当初的那些设想，就是想做的那些事情，我们一直在坚持在做，并且呢我们获得了别人的认可，获得了客户，获得了投资方，
甚至获得了社会上对我们的一个认可。今天你到中国的很多的金融机构，你可以去问同等，大家都知道有同等这样的公司，并且呢对我们的评价都非常的高，因为他用了我们的产品，觉得确实我们对他是有非常大的帮助的。那我觉得这三年获得的成就感是要远远大于在一家这个公司大公司里面去升职啊加薪啊这样的成就感会更高一点。嗯，对。您的早期的30位员工就加入30位，从300位里来的，对，他们都是发简历吗？还是就推荐？都是我在简历网站上找的。简历网站啊，对对对，因为中国有很多的那种就是可以发简历的这个网站嘛，我就注册了那个账号，买了那个账号，然后一个一个找的。哎，找了电话，然后打过来约，对，嗯，挺不容易的，对，好，那我问第二个问题，就是接着相当于 follow up， 就是同盾科技目前的运营情况怎么样？我们同盾现在目前呢是一家，我觉得至少我们能自给自足，就是我们现在基本上可以不依赖于任何的那个资本的输血，我们就可以自己养活自己，并且不断的发展壮大。嗯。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现象吧，就是对于 To B 这块的话，我们已经有很强的造血能力和那个就是自我发展和自我促进的这个能力了啊。这个跟其他的创业公司，有的创业公司现在还是靠烧血、靠烧钱或者靠输血来去创业，那同盾在这块是相对来说做的是不错的了。这是第一。第二呢，就是说目前呢，我们在我们的客户的就是群体里面获得非常好的一个口碑，我们很多的客户对我们评价非常高，对，确实从我们给我们客户提供的价值来说呢，我们是属于物美价廉型的，就是我们价格收得很便宜，我们也收费，对吧，但是价格收得还是很便宜，但是我们给带的价值非常的高，所以客户对我们的认可度都是非常的高。我们现在还是处于一个同盾现在目前还是处于一个在建平台做客户口碑的阶段，我们现在还没有想去说去挣很多很多钱，现在还没有去考虑，更多的是在做客户口碑这个阶段。这是相当无形资产，品牌大致。对，数据啊，用户的体验啊，现在这些东西在我们看来是第一位的，对，第一优先级的。收入啊，那可能是第二位的。对。好，就是这个问题是，就是您觉得同盾得以迅速发展的原因是什么？是您觉得是时代推着你们在快速前进，还是说你们在引领着金融科技往大数据风控方向发展？我觉得我们有发展快的原因有几点，因为同盾这三年，虽然我们也踩了非常多的坑，但是呢，我觉得同盾为什么说能踩了这么多坑，还能够持续的不断的往前发展的最主要的原因呢，是在于我们有一个非常稳定的、非常坚定的一个团队，就是我们从最早的那一批的创始人到早期的员工，今天全部在公司里面一直在做，就没有人去说离职去追求更好的职位啊、更好的发展呢、大家还是非常认可同盾这个事情啊，包括他们团队之间嘛，就是也是会互相的认可，创始人之间其实也是互相的认可，所以因为有一个我们有一个非常稳定的、有一个非常强大的、有战斗力的团队。所以呢，我们碰到任何的困难，比如说客户对我们的挑战，然后融资碰到了困难，或者是碰到了一些商业竞争，甚至是说碰到了就是说具体的一些，比如说技术上啊或者其他方面的一些困难呢，我有这个团队，所以我们可以就是协同一致，就是同心同德，可以把这些困难去克服。因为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很多困难呢，一个人克服起来会很困难，但是一个团队在一起克服起来就会很容易。我觉得这个是一方面，当然了，就是说这个是我觉得是属于叫主观因素或者是人的因素。另外的一个就是客观因素，客观因素就是中国现在是处于的这个大环境呢，确实是对于同盾发展是有利的，或者是说它给同盾发展的这样有一个这样快速发展创造了一个机会。怎么说呢，就是因为中国呢现在在大量的鼓励做消费金融，做消费信贷啊，这个有点像美国之前很多年前这样的情况，中国现在的出口啊，包括内部的投资啊，其实都处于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停滞的状态，然后呢，但是国家的这个金融体系要发展，对吧？它必须要鼓励，它就鼓励这个个人做消费，
中国现在差不多还有8亿的人群的这种消费意识没有被唤醒起来，这些人就是拿死工资存银行，对吧？你让他去分期消费买一个手机，分期消费去买一个汽车，分期消费去比如说做一趟旅游，这些人其实还没有这样的意识。但是这样子的消费理念其实在欧洲在美国现在已经是非常普遍的了，对吧？大家都已经知道，我因为有个信用，我有良好的信用，所以我就可以提前的消费。中国没有，中国现在没有，第一没有信用体系，对吧？第二呢，大家消费意识没有唤起来，差不多还有7到8个亿人群在这里，啊，所以国家就鼓励这些人去消费，但这些人呢，一旦开始消费，他们发现他们最大的问题就是，他们没有征信记录，他们没有信用记录，对吧？我凭什么给这个人多贷5000块钱，给那个人少贷5000块钱，对吧？原因在哪里？他们没有任何的一个机构可以去记录这些人的这个信用的数据。对，那这个时候呢，而且呢，这些金融机构呢，很多都是民间的一些金融机构，比如说消费金融公司啊、汽车金融公司啊、P2P 啊、小贷公司啊，是吧？汽车融资租赁公司啊，甚至还有一些很多的电商自己在进入到消费金融领域啊，只要做交易的都会做到信息，对吧？那很多人到他那借款，消费金融公司包括这些金融机构，他根本就不知道我到哪去找这个人的信用数据，我到哪去找呢？而且这个消费金融机构他们本身是有竞争关系的，他们自己之间是不会交换或者是共享这些信用数据的。这时候呢，他就迫切的需要一个三方的机构，帮他去说做风险的这种关联分析和风险数据的共享，他迫切的需要这样的一个机构。国家呢，现在又没有一个这样的机构，或者还没有成长起来，对吧？一个官方的这样的机构，那么这个时候同论就因着这个需求，我们也是被客户推着走的。客户说，那你就变成这样的机构吧，我们就用你的这个机构来去交换风险数据吧，是吧？对吧？我信任你同论，我把数据交给你。所以慢慢的就越来越多的机构越来越信任同论，那把数据都放到我们这里，然后呢我们帮他们做关联分析，帮他们从更大的范围里防范风险。我觉得这个也是就是被推着走的。那在推的过程中呢，其实还是跟人相关系，就是有了这些客观条件客观因素啊、有了这些客观条件客观因素存在，这些客观的环境存在，那么正好呢同论的这帮人又在风险这个领域，不管是从产品从技术从服务各个方面呢都非常的有经验，所以我们就快速的把这个事情就做起来了。同论其实也有从拍报来的同事，也有从拍报来的同事，就是就把这个事情就一下就做起来了。对，我觉得就是两块，一块是主观的人的因素，一块呢就是客观的大环境的因素，这两点呢我觉得缺一不可。这两个如果是能够有有效的结合，那才是同论今天能够做起来的最主要的原因。但是呢我觉得今天同论的这个阶段呢其实还是处于一个比较低的，就是我们现在还是处于一个搭台子的一个阶段，就远远还没有到建立非常成熟的商业模式，有非常好的营收，给我们的客户和股东带来非常好的这个价值的一个阶段，我觉得现在还远远不够，我们现在还是属于搭平台的一个阶段。所以说相当于现在搭平台就是收集更多的数据，以后能更好的来做。对，因为做风险的话它是需要数据收集的嘛，数据收集的越全越多，关联性越强，那它未来的价值就会越大。现在我们还是属于大平台这个阶段。我试着总结一下，不知道说的对不对，好像听起来像是首先肯定也是时势造英雄，然后好像天时地利人和都有，就天时是目前需要这样的反欺诈的东西，然后这是一个很多客户需要的能推着能走，地利是好像中国和美国不一样，好像中国没有成熟的这套系统。对，我觉得你总结的比我好。人和是没有一个很能干很厉害的团队，是是是，有各方面反欺诈的专家在这里。对对对，是这样是这样，我觉得这三点是真的缺一不可。嗯，对，就是说你环境再好或者是机会再好，对吧？那如果是说没有一个好的团队的话，那个事情也不是你做，可能是就别人做掉了。这天河里面天时里面有没有就是现在很多就是资本的因素，投资人，我看投资人投了很多钱。对，投资人的话，投资人我觉得看好，其实也是因为主观和客观他们都看好，所以他们才会投钱。
就是他们不光是看好这个大的趋势，同时呢他们也认为同盾这个团队在这个大的趋势下面能够做出一些东西出来，所以他们才会给我们投钱。嗯，对。现在有人说就是之前股灾之后有人说资本市场寒冬，我觉得是这样，就是说资本寒冬现在确实是一个事实，就是拿钱不像以前那么容易了，但是呢我觉得这个对于很多机构呢其实也是一件好事情，很多创业机构公司其实也是好事情，因为过往之前的几年的时间呢其实我们看到了因为钱太多，所以呢很多机构拿钱呢，创业公司拿钱会非常的容易，就会产生一些什么呢，比如说恶意竞争，产生一些比如说烧钱去做数据这样子的一些方式，这种现象其实挺奇怪的，对吧？因为最终大家做企业都是为了要创造价值给客户啊，包括给这个社会啊，包括给股东啊，要创造价值，对吧？而不是说纯粹没意义的去做血拼啊，做这种商恶意竞争啊这样子的事情。那因为现在拿钱呢越来越不那么容易了，投资人的钱呢其实他们做对于创业公司的评估和评价呢也越来越谨慎，或者是越来越严肃了，这样子的话呢其实对于那些真正能够给客户创造价值自己造血能力又强的这样的企业来说反而是一件好事情。拿不到钱的呢都是那些可能需要持续去烧钱，但是呢又看不到任何的盈利可能性，或者是看不到任何的这种发展壮大的可能性的这样子的创业公司可能就会艰难一些。对，所以我觉得对于那些创造客户价值的公司来说是一件好事情，不是一件坏事情。那就这个问题本来准备之后问，就是那在这种情况下就资本收紧的情况下，是不是就是说在你们这个行业里面是更容易出现像滴滴那种一枝独大的情况，就是属于还是说百花争鸣的那种情况？我觉得这个行业啊，就是信用这个行业呢将来一定会包括征信包括大数据包括反欺诈这个行业将来一定会整合，这个是我们的判断，就是一定会整合。为什么呢？就跟美国早些年一样，美国在刚起这个信用市场的时候，就是信用体系刚开始建立的时候，也有几百家公司在做商业竞争共同的发展，对吧？但是今天我们看到美国其实就三家大的征信局，Experian、TransUnion、Equifax 三家征信局，对吧？他们三家掌握了美国大概80%-90%的群体的信用数据，都在这三家。那我觉得中国呢慢慢也会朝着方向发展，大鱼吃小鱼，快鱼吃慢鱼，就是会有一些公司呢能够脱颖而出出来。我呢也一直跟我们的团队啊包括跟投资人说，我觉得同盾会成为其中一家。对，所以说你们有点想成为中国的 Experian。 对对对，我们是希望能成为像征信局这样的机构。您这次来美国来这边就是是想把同盾引入美国市场吗？有这个想法吗？那倒没有，因为在中国和美国的这个征信市场包括监管体系是完全不一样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这次来美国呢我觉得有两个目的，第一个的话就是我们在跟美国的很多的这种科技型的公司包括一些投资机构建立非常好的一些这种互动和合作的关系，这个合作呢可能会包括技术上的合作，比如说美国这边有一些做 deep learning 和做neural 就是做神经网络的一些比较好的一些创业公司和研究团队，这次来了以后呢我们跟他们做了一些交流，他们的一些算法呢可以帮助我们在某些功能或者是某些区块上呢能够功能块上呢有很好的一些帮助，那我们可能就会用它的算法来提升我们的能力。这个是技术上的合作。另外呢就是我们的高管这次来了几位同事呢也会和我们的这些高科技的公司的一些高管做一些交流，从他们身上呢学习一些这种先进的一些管理经验，包括一些就是对待这种科技啊大数据的一些看法上面的一些先进的一些经验吧，我觉得是属于一个学习的一个心态过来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我们也在和硅谷的一些好的一些工程师包括一些数据分析师在做一些交流，就是如果是说他们愿意回到中国来
加入一个非常好的蓬勃向上的一个创业公司，那我们也是非常欢迎的。因为今年打个广告啊，因为我们今年的话可能还要再扩张300人，这300人里面呢可能有200人就是专门做数据分析和做工程的，而且今年在中国其实创业的环境是非常非常好的，特别是杭州呢，不光是说打广告了哈，杭州不光是那个工作环境非常好，机会非常多，其实呢生活环境也非常的不错，跟硅谷其实差不多。怎么讲啊，就是你工作之余对吧，你可以周末啊跟家人啊在附近啊，就是有山有水，很多很好玩的地方，我觉得工作和生活是可以平衡的在杭州。但是呢在一些大城市可能就会觉得哎呀空气啊或者是环境啊对吧，可能不是特别的那种理想，我觉得杭州是个非常好的地方。杭州而且房价没有涨起来。对，从房价来说应该是所有大城市里面最低的吧，我想但是杭州最近其实从就是硅谷这边的话也有几个工程师从美国直接飞到杭州加州，也有几个，所以有两个方面的考虑吧。那你们这个你们主要是之前也提到过一些，就主要用些哪些技术，就技术领域技术领域你们有一些哪些技术来做对，其实同等定位的是一家数据分析公司，就是我们就是用数据分析的手段去帮助我们的客户去发现异常和发现一些风险，那这个发现的这个手段呢分两个层面上讲，一个是工程层面上，就是技术层面上，一个是算法或者是建模层面上，那工程层面上呢我们有这种线上的这种实时计算，就是线上的这种实时的计算，就是 PayPal 其实在这块做的也非常的好，指标累积然后加工然后生成，然后实时的做风险的评判，然后实时的给评估，对吧，我们也有这样子的一个技术。那另外呢在离线这一块呢，就是说我们有自己的分布式计算，就是我们可能要做很多的回溯啊的这种算法的东西呢，下面的这些分布式计算的这些框架要能够支持，再加上呢可能我们有一些基于图的关联的这种计算，那可能又有一套那个技术来支持，就这些东西是从技术层面上来说，从算法层面上说呢，我们也会用一些 deep learning 啊包括神经网络啊那个包括现在比较流行的就是所谓的大数据征信啊，就是整合很多的像社交啊运营商啊包括一些日常的一些消费行为的一些数据啊，我们都会整合到我们的模型里面去去做一些计算和评估，所以这些东西呢我们都在用。前两天我们跟PayPal 还有Palantir 的几个比较资深的这个技术的专家做过一些交流，他们还是觉得我们做的东西在这个领域里面还是比较领先的。像那个 deep learning 是利用在离线的那部分 neural network。对，这两块现在我们主要都是用于做一些异常发现，非监督性的比较多，做一些异常发现。那这里面你有没有考虑过以后用就 blockchain 就是区块链这款的技术？坦率的说，就是说现在我们还没有去用到区块链的技术。对。但是呢，我们也在和硅谷包括国内的一些做区块链的技术的一些团队，现在开始有些接触和有些交流。我们也希望，区块链技术呢能够在风控这个领域，特别是安全这个领域呢，有一些很好的一些落地的应用场景。因为技术现在大家都有嘛，对，就是关键看这个技术落到什么样的一个场景，解决什么样的一个问题。现在我觉得至少在风控这个领域，那么大家还是处于一个摸索的一个阶段，我们在跟很多的这种区块链的公司在讨论这些事情。对。就是提到就在杭州也可以像中国的硅谷那样，就是有那种对工作和平安的平衡。对对对。那硅谷这边有些公司比如就谷歌这种，他们好像说每个员工大概他的工作时间10%还是20%拿出来可以自己干一些喜欢干的事，甚至可以创业什么的。你对这事怎么看？就你支持不支持自己这个创业公司的员工出来创业？我们不反对。不反对。我们早期有一个工程师后来自己出去做了一家整个社交网站，那我们还是非常鼓励的。所以我们不反对。
对，但是我们没有像谷歌那种分得特别清楚，就是80%、20%，我们没有这么分啊。但是如果是我们的同事、我们的员工出去自己做创业，我们是比较支持的。对，如果是说他做的事情跟同等没有关系，那可能我们就非常就是支持他。如果是他做的事情跟同等有些关系呢，我们甚至可以做一些投资。都可以。对，是很开放的环境。对，很开放，而且我们现在也跟一些基金啊，包括一些做一些这种跟同等相关的这种公司的一些投资。大数据啊、安全啊相关的公司，我们也会做一些投资。你们有自己的基金，还是你们让基金？没有，我们就直接用我们自己的现金投。用自己的钱做一个基金。对对对。对。那现在国内就是你们的主要竞争对手有哪些？国内现在是有一些大的征信公司，就是就想进入到征信这个领域的有一些大的公司。那么他们也在做同样的事情，跟我们在从产品啊、技术上，会有一些交集。也不是说完完全全的竞争关系，对，但是呢也会有一些交集，对，所以这个市场我觉得足够大了，有的时候也不是说是完全的竞争，就是说是又竞争又合作的一个状态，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国内的有一家比较大的征信公司，其实他也是我们的客户，他买了我们的数据库，然后他买了我们的软件，我们还卖给他，对吧？但是直面客户的时候，其实有的时候确实会碰上，我们也很开放，他们买你们的数据库软件，指的是你们的数据库暂时租给他，还是就所有数据？就是我买数据库，就是他调我服务，我给他结果查询，用你们的服务。对对对对，你们的数据可能不太容易卖给别人。我们的数据跟我们的客户都是签了非常严格的保密协议的，数据在我这里只有进没有出的。就是 follow up， 就是那这个最开始的时候，今年同的三年，时间不长也不短，但就是最开始的时候，那些其他公司想用你们的服务，他们怎么你怎么说服他们把那些数据给你？对，这个一开始就会比较困难，同等其实最开始起步的时候会非常的艰难。那么早期的这些客户呢，其实都是很多都是朋友，包括或者是一些绝大多数吧都是朋友介绍，然后支持我们发展。所以早期呢，我们给这些客户提供服务的时候，都基本上都是免费的。早期是相当于我们用我们的专业能力来换这些数据。对，但我们不收费。就是通过这个一点一点滚雪球积累起来的数据，其实积累到一定程度了，它会从一个量变到质变，就是一开始在量变积累的过程中，我们都是免费的。但是有一天突然到了一个质变状态，我们到了那个点了，我们觉得我们给客户带来价值已经非常大了。当你一家客户接进来，我们去立刻给你带来价值。到了那个状态的时候呢，我们开始尝试做一些收费。我们发现客户还是愿意付费的。那个是什么时候？大概一年半或者？大概一年半时间。那个时候你们已经用了这种 deep learning 那些的技术了？那个时候还没有。还没有什么用。但只要大数据就数据积累足够多，可能给别的客户带来更多价值。对对对。等一下，对，就是我们这个采访前，向我们协会的会员征集了一些感兴趣话题，然后有个女孩就问你，她说她看到有一句叫“做风控要有工匠情怀”这句话，你是怎么，就是想她想了解一下这句话的含义？对，是这样子的，我觉得做风控它其实是做企业级服务嘛。做企业级服务呢跟做 2C 还是不太一样的， 2C 往往是一个爆点做起来了，对吧？可能你一下子就可以快速的攒个几千万甚至上亿的用户，对吧？像 Snapchat 或者是说像 Tinder 这样子的，对吧？在美国像 Instagram 这种做社交网站，可能就两三年它一下就变成了非常大的一家公司，几十亿美金，对吧？但是呢在做 2B 服务企业级服务的时候呢，有的时候真的就是一家一家做起来的，就是你做一家客户，你要给这个客户提供非常好的产品，然后呢要跟他提供非常好的服务。这个服务呢甚至是包括有的时候你要亲自到客户呢去说，你最近用我们产品用的怎么样啊，有些什么困难啊，或者有些什么问题啊，我们能及时给你提供服务啊，而不是说客户碰到了问题来找我们，到时候你还没办法给别人提供很好的这个解决或者是响应，对吧？那个服务就很糟。
啊，也提供服务，就是说要做到让他真正觉得，我觉得真的觉得你这个公司真的是帮他，或者是说真的替他考虑。嗯，然后呢，客户之间呢，他是一个口碑相传的，他用了你用的好，他就会把他介绍给他的朋友，说，哎，我最近用了这个公司挺好的，你们也去用一下。我们很多客户都是一个一个介绍过来的。嗯，那在这个过程中呢，就会很多客户就会提各种各样的问题、需求啊，这种投诉啊、反馈啊，各种各样的问题，那真的就是需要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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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去解决。嗯，对。那在这个过程中呢，我觉得是一个，真的是一个就是慢工出细活，或者是说真的是一个，考验耐力的一个事情。嗯，啊 ，2B 这个事儿，你不做个三五年，你都看不出特别好的结果出来。嗯。啊，今天同等还是在做个平台，可能到再过两年或者再过三年，如果是我们的这个客户做得非常好的话，你会看到同等会是个非常了不起的公司。嗯，你说客户做特别好，是意思你们给客户带来更多的非常好的价值，然后所有的客户都会说我对我的口碑都非常的好。嗯，这个口碑的它的积累效应啊，或者是说它能创造的这个后续的这个发展的动力啊，其实是隐性的，是非常大的。嗯，但是呢，你得把前面的几年得熬过去。嗯，啊，在这个过程中，我觉得体现的就是一个工匠精神在里面。一种打磨，其实对，你要有一个你喜欢做这件事情。我们这帮人呢，就是挺喜欢跟那些做反诈的，是挺喜欢跟那些欺诈分子做对抗的。我们乐于其中。嗯。头两年其实我们工资拿的特别低，也不挣钱。嗯。是吧？嗯。那个，但是我们觉得做事挺有趣。嗯。就特别有趣。嗯，对，你天天就是属于你发现别人有些什么那个欺诈分子在做些什么事儿，然后呢，我们就考虑，用一些防守的手段，我们就去防范他，对吧？嗯。然后真的发现了一些问题，我们给客户做提醒，客户对我们表达谢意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觉得是很大的一个成就感。嗯。啊，这个是一个，就是我觉得还有一个兴趣在这里。嗯。对，没有兴趣，我们这个事儿，就像我们这种类型的事儿啊，坦率的说，头三年到五年都是挣不了大钱的事。嗯。我跟投资人都是说，都是挣不了大钱的事。嗯。对吧？跟那个金融机构不一样，做放贷机构的一年做个两年，可能一年就能挣个两三个亿、三五个亿的这种很多。嗯。但是像我们这种呢，可能头几年挣不了大钱。嗯。其实这个事情就是说，只有到了你真正客户量积累到一定程度，嗯，啊，你已经积累了5000家、8000家、10000家，甚至20000家客户之后，嗯，那个时候我觉得才是真正的能够挣钱的时候。嗯。啊，这个是在这个之前呢，是需要很长一段时间去积累和等待的。嗯。在这个等待的过程中呢，我觉得对于这个事情本身的一个兴趣和认可程度，那是起了至关重要的一个决定作用。如果你不喜欢做这件事情，对吧，你仅仅把它当成一个 job， 嗯，那我觉得这个事情是很难坚持下去的。嗯，对。嗯，你们在，就是我不是太懂，就是欺诈这方面具体的东西，是不是有种那种像猫和老鼠一样，就是你们是攻防，我们叫攻防。攻防。攻防。PayPal 其实定位就是一家反欺诈公司。嗯，对。对吧？嗯。他最早定位就是一家反欺诈公司。他说我这个业务模式之所以能做起来，就是因为我 fraud prevention 做得好。嗯。对吧？我 fraud prevention 做得好，就是因为我做了一个非常牛逼的一套系统和一套算法。嗯。啊，再加上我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风控的反诈的团队，嗯，再去运作整个这样的一个流程。嗯。所以我的风险控制的比别的所有的支付公司都要好。嗯。所以我能够做起来。嗯。对吧？对。那他们这种有没有属于是供他有多了一些伎俩，你们就大概知道他们有些新的伎俩，你们就来对相应的去。对对对。这是一个攻防。就是我们其实有一个非常小的团队，是我各个这种欺诈从事欺诈的那个讨论论坛里面的。嗯。我们会跟他们一起去研究这些东西。嗯。我看到那些欺诈分子，我们看到那些欺诈分子都在研究那些东西。嗯。我们就会在旁边观察他们。嗯。啊，观察到一定程度，我们就会把它变成一个防御的手段，放到我们的系统里面和模型里面。这个论坛欺诈分子还在上面交流心得？当然会，当然会。在中国，这个是个非常多的，有非常多这样的论坛。嗯。啊。那他这种欺诈是？欺诈分子也需要交流。是。他们也都是一些专家，他们也要互相学习。嗯。是吧？嗯。啊，这个都是这样子的。他这种欺诈指的是就是病毒性的技术的，还是有时候打电话那种就都有，还是都有、就是，有用那种专业的工具的手段去做的，嗯，也有是利用业务漏洞，比如说打电话呀，
或者是劫持了，用技术手段劫持了某个短信之后呢，那打电话去通过一些业务漏洞把账户或者是卡的钱给弄出来的这种，都有啊，五花八门这种。嗯，其实我觉得好像那美国的 Experian 这种信用机构，他们做事很简单，就是看信用分数。但我感觉你们做事好像很全哈，这个安检能好多业务都做。其实不是这样，就是说你们看到中国就是美国的那个 Experian 啊，它看上去是个信用机构，绝大多数老百姓只是从Experian 下载一个征信报告，就这么简单，对吧？但是事实上，征信机构做的事情远远比你们想象的要多，因为在 Experian 也有非常大的一个 fraud prevention 的团队，去帮助企业的客户、金融机构、保险机构去发现他们之上的这种欺诈行为。举个例子，身份的伪造，有人盗用了你的身份到某个银行去借款，对吧？那银行是没这个判别能力的，这个时候，那个征信机构它有这样的一个工具团队或者是这样子的一个部门帮他去解决这样的问题。保险也是一样的，保险你不管是在申请保险还是在理赔，都会有相应的一些欺诈活动，对吧？那保险机构也没有能力做这个事，征信机构来帮他解决这样的问题。所以其实征信机构它有很多的工具啊、算法啊这些东西也有的。而且 Experian 真正就是帮企业做决策分析和做工具这一块，他的 Experian 的收入在这块的收入占到他全部收入一年的20%。征信机构给个人卖征信报告也只占他整个收入的20%。其实他们的收入差不多是相当嘛，就是在这个，对，当然征信机构其实还会做，比如说像个性化的一些推送和有营销，那这也是和他很大的一块业务。那另外呢，他会做企业征信，给企业做评分和评估报告，对，这也是他的，所以他的收入其实还是都是各有，都是每一块都有不错的收入的。对，你们主要是做？我们主要做个人的，做个人啊。就是你可以想象是什么呢？同等把信用评分加上反欺诈两块都做掉。你们不是 to B 的吗？为什么说是做个人？是做防个人？我们是帮助这些 B 类的客户去评估个人的风险，我们不评估企业的风险，我们只是评估一个人在银行去借了一笔钱，那银行要到我这来做查询，我给他一个评估报告而已，但我评估的是个人。Experian 那种企业风险有可能就是给企业评级，甚至有的主权给国家评级，就做整个，你们只做个人的。对对对，做主权评级那种可能就是穆迪做的事儿，或者是什么，对，对，挺好。就是那你们的客户就不只有金融公司，我看好像有各类的。我们有各种类型的，我们还有 O2O 的一些客户，还有一些电商的客户，就帮他们防范，包括还有一些支付机构，像 PayPal 这样的支付机构，我们帮他防范像盗卡、盗号、虚假信用，就类似于这样子的一些这种问题。那我们的那个决策引擎呢，也相对来说比较灵活，我们可以配置各种各样的这种策略。就虽然是这些你们客户公司看起来每业务不一样，但是里面后面的人，后面有可能有其他行为的人，有好多在你们进行是看起来是一样的，是同样的算法，然后你们能对任何就不同类的公司，你们都可以来当你们客户。对，就是会有不同类型的那个机构成为我们的客户，但是呢，我们给他们配置的这些算法和模型，针对于场景都是完全不一样的。我解决盗卡的，那就是必须是反盗卡的模型；我解决盗号的，必须反盗号的模型；我解决身份盗用和申请欺诈，那就是必须身份欺诈和那个那种类型的模型，它肯定是不一样的。你们做了很多种流程应用。我们做了非常多的这些基于场景的这些模型。对。你像我在PayPal的话，它也有非常多的模型。对。它有针对于买家的，有针对于卖家的，对吧？它还有针对于买家和卖家串并的。对。对吧？它会有各种各样的模型。有一个那个问题是。你们阿里巴巴它有旗下有蚂蚁金服，它有一些金融和信贷产品，对，他们是你们的客户吗？目前还不是。你们有合作吗？就之后的意义啊、我们当然我们想能有合作是最好的了。但是目前还不是。好，那个刚才您提到那个以后的话，
等数据用户量大了以后，然后比如然后可能赚更多钱，就是就问一个比较那个俗的问题，就是最近有比较火的事是万达总裁王健林说他有个小目标，就可以先设一个小目标赚他一个亿。嗯，您的小目标是什么？我的小目标是，我们其实今年有几个目标。嗯，那个收入过1亿。嗯，调用量过1亿。目前呢基本上看达到是没有问题的。嗯，明年呢我们希望我们的收入能达到3到5亿，2017年。嗯，然后呢我明年我们的人数会到1000到1500人。另外呢就是说我们要真正的就是赢得我们的所有的这些客户的一个信任和赞誉。嗯，这个赢得这些客户的信任和赞誉呢其实有一个非常主要的一个指标，就是续签率。嗯，就是他今年付了我这个费，嗯，买我这个服务，他明年还愿不愿意付这个费用或者是更高的费用来买我的服务。嗯，是吧？对，续签率越高就说明我的客户忠诚度就越高。所以我们把续签率看得非常的重要。嗯，但你们就是这些指标，你们这些指标，你们现在有过多少人？320。320，明年要做到1000多人。对。嗯，但你们不是通过，不主要，主要不是通过什么广告啊什么来拉人，你们是甚至有70%多都是反其道而行之。对，我们就是招人就是几种方式嘛，那无非就是第一是猎头嘛。嗯，那第二就是。我们自己在招聘的网站上去搜和找嘛。嗯，那第三呢就是朋友推荐。嗯，其实我们公司有很多人都是朋友推荐来的。嗯，都是这个自己觉得公司好，然后就把朋友啊什么都拉进来。我们有很多这样的，而且我们公司有4对夫妻。是来这有促成的吗？不是，就是有的是太太来了把老公带过来的。有老公来了把太太带过来的，但是在公司做的职位都不一样。嗯，对对对对对，我们公司有4对夫妻。对。那您来这边招主要是招一些技术方面的人才吗？对，我觉得硅谷这边其实最主要的还是技术人才会比较好，就是说，专业素养啊，包括素质啊什么的，都会非常的高。对，我觉得招也不能谈是招吧，我觉得更多是合作。嗯，对。那个接下来问下一个问题是，你们公司有没有就5年目标是什么？我觉得我们5年的话，我们期望能够成为一家达到上市标准的，然后呢，在这个细分领域呢，能做到最好。嗯。做到最好就是我有一个垄断的一个，我有一个垄断的地位。嗯，啊，甚至是可以产生一些垄断的利润。嗯。对吧？另外呢，就是尝试着可以探索一些在国外做一些业务。海外的一些业务。嗯，但坦率的说呢，像我们这种类型的业务呢，从东南亚和香港台湾市场做起呢，会比在美国市场做更容易。嗯，因为在美国是完全不一样，在美国做征信业务要受监管的。嗯，而且它已经非常非常成熟了。嗯，对。但是今天我们看到在泰国、在马来西亚、在印度尼西亚、在印度这样的市场，其实也跟中国是一样空白。嗯，可以考虑。你们会像 Experian 那样给个人一个个人分数吗？我们现在就有了。我们现在就有九星。对，现在就有。我们有星有分。嗯。是那个其他公司用你们的服务知道他星有分，然后还是说我就可以查我自己的星有分通过？个人是今天我们做的所有这些服务只对 2B 不对 2C。对。2C 是到处是查不了分的。嗯，我都是给机构做一个他之上的个人的评估。对，信用评估是。所以我们现在还不能称之为一家真正的征信机构，因为征信机构是可以推 2C 的。我们现在更多的还是定位或者是成为一个叫决策分析机构。嗯，你是那些其他客户的智囊。对对，智囊包括工具提供商，包括服务提供商。嗯，包括数据提供商。嗯，他虽然说资本寒冬，但好像国内 2B 的 market 还是很大。我觉得是非常大，而且这个是一直要往上走的。对，这个会一直往上走的。对，资本对 2B 还挺青睐的，现在。对。这2年其实对于 2B 的企业会越来越好。嗯。
这两年会越来越好。嗯，就是在这个问题就是，本来是说国内的竞争对手，国外竞争对手，假如你五年以后，你觉得你的竞争对手是哪些？国外啊，嗯，国外那就是美国几个争议局，对，或者是中南亚那些可能现在还没有竞争对手。对。那您当年就是选择复旦这个专业，计算机专业是就想到这，就是当时因为当时专业很热门嘛，啊，对，是的，就是因为专业热门，因为零二年那个时候刚互联网高潮那个。我觉得倒没有那种，就是没有那么高瞻远瞩了，就是说，一个呢本身就喜欢搞计算机，就是本科啊硕士都是学计算机的，搞计算机的就本身就喜欢。编程啊，算法啊，这些东西本身就很喜欢。对。第二呢，本身那个专业那个时候找工作也很容易。那时候找工作很容易，在那个学这个专业。对，那时候 CS 的专业找工作是很容易的。你现在还做这些就是技术领域的编程？我现在还非常关注技术上面的一些东西，但是具体编程我不编了。我从2013年开始基本上就不再去碰技术上的东西。那你有没有想到就是本科毕业的时候就想过有可能以后要成立一下像现在这样？没有，完全没有的公司。没有，那个时候考虑的就是找一份好工作。那个时候就是考虑找份好工作。很多观念上的改变，或者是说坦率的说，很多想法上的改变呢，其实是源自于阿里和我阿里之前的那家公司。因为阿里其实对我帮助很大，就是在里面体会到了很多东西，包括学到的很多东西呢，我觉得对于我们今天创立同等科技这家公司其实都有很大的帮助。对，他们是不是就是还有之前的美汇软件是吗？对，美汇也是一家创业型公司，全球大概也就400-500人吧，所以也是一家创业公司，就是在其实阿里虽然是一家大公司，但是它也是一个创业公司的方式在运作，所以呢，它里面的机制也非常的灵活，然后呢，也非常的朝气蓬勃啊在里面，所以在这两家公司，我差不多工作了有八年左右，我觉得主要的这些能力啊，包括看问题的一些方法和方式啊，都是在这些公司里面形成的。对，做同论，很多今天我们管理公司的一些方式，包括这个想问题的一些方式，也都是在阿里和之前这家公司里面形成的吧。这些观点啊，这些方式方法态度啊，其实都是在这里面形成的。就是你有没有兴趣就是加入加入 NAVA 的，就是北美区块链理事，然后还有那个你们同的加入北美区块链啊，没问题。好的，我们很愿意。行，那我们这次访谈就好，就结束了。行，谢谢。真的讲了一个小时吗？